我看到我了，哎呦喂，阿姨啊，阿姨啊，你看到我了，哎，你哪呢？那怎啊十多万？阿姨啊，叫你莫怕伊。阿姨啊，阿姨去呀啦。啊，你找啥啦？你搞搞去？啥物物件？搞搞去啊？哦，啥拢怕死哦？哎呀，有啦，不用啊。萧炎宗。萧炎宗哦。大啊，萧炎宗。哎哎，我这签名较好呢。好，签啊。好不？我来签一个名字，好不？好，来，来，咱个签名字。签起来啦，签起来啦，签起来啦！哎呦，阿姨。这医生哟，伊啊，啊，你这医生哦，这萧炎宗，叫他不晓得哪去去敲死人家萧炎宗，这啊，好来，萧炎宗来，可以啦，啊，现在哦，我挂手指，我不是在绑人，哦，好啦，叫你莫来照顾哈，哎呀，我叫你加油啊，好啊，叫给我一个。萧炎宗，你当作顶管在这里占啥比？后边怎么样？药力加十倍。哦，药力加十倍哦，萧炎宗。OK 啊，这个好久不见啊，好久不见。那个你已经长大了，长多大我看看。哦，我记得我刚刚开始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就是那时候还是学生嘛，哈，十几年前。对。那时候刚刚开始的漫画的作品就是《童话短路》，对，《童话短路》。哎，还有呢，《洛基》。洛基那是最早。不过你在我看你这个《童话短路》哈，我是我你看看哈，你自己先看哈。嗯。堵住水坝的少年，啊，这个少年呢，这个在堵到这边还有一个下面有一个洞，这是什么意思？你想要干什么？还有这个，这个你看叫他清肠粪便，人家是孝子，人家是这个啊，这个是谁？啊，跟前楼，人家是孝子啊，孝子呢是要来啊清肠妈妈的粪便，肠了以后如果是酸的哦就危险，如果是甜的就好嘛哈啊，结果呢你还给他拿去免费试吃，好东西要跟好朋友分享，哦阿哥哦。人家是哎，去找，就为了不要让他爸爸被蚊子咬，所以人家先躺着去睡觉。嗯，哦，这二十四孝故事哦，你说他带着这个什么僵尸来，嗯，哦，是没跟他吃就对了。你有你这几岁，锅渣洗的就被关起来，我跟你讲。对啊，那时候有人写信到报社说，我应该被拉去枪毙这样。真的，真的，真的，真的。其实那个也没什么稀奇，我还有人哦，嗯，送什么东西给我，你知道吗？送什么东西？冥纸。啊，真的、啊，对，然后还有画漫画，啊，上面写一个渔夫千古，我就在报寄到报社去、啊。对啊，以后后来主持电视的时候更好玩，有人拿着鸡蛋砸我的车子，砸得一车都是。可是问题是，人家怎么知道那是你的车子？不晓得、啊，他大概就是注意看这样子，看看我每天，因为我这种车子都随便放。还有一次被人家写的在引擎盖写了一个字，好大，嗯。就是那个字、哦，真的、啊，对，好大一个，对，恨我的人不知道多少，好坎坷。对，你画漫画也是这样啊、哦？没有啦，那个最严重就是那一次啊，就那一次啊。不过你这个是颠覆二十四孝。对啊，他就觉得说侮辱古圣先贤这样子。对啊，而且你把人家那个童话故事也给整个的童话都破灭了，所以我有一个问题要问你啊，你妈。你妈小时候讲童话故事给你听，是不是都这样讲？啊，啊你爸是不是都讲黄色笑话给你听？是不是这样？没有，因为我小时候、那个我们小时候的娱乐空间比较小嘛，不像现在这样子。然后，所以你妈就讲那个童话，她就每次就买童话故事来都念给我听，啊名字听起来都不一样，那念起来都一样这样子。啊，今天我念一个白雪公主给你听，那隔天又念一个魔镜的故事给你听，再后天又念七矮人的故事给你听，啊，念来念去怎么听起来都一样，就觉得好像中计这样子。哦，你妈原来是只有一篇故事，然后每天换一个名字，
你妈都是这样念，啊，你爸都讲黄色笑话吗？还是你爸跟你妈正在讲的时候，你偷听到的？没有，我爸都是有东西没有说好这样子，有东西没有说好。你爸自己在看的就对了，然后看完以后你就把它拿来看，所以就获得很多的启示。因为跟那个童话书都掺杂在一起这样子。你说你爸跟你妈是童话书，然后跟那个的东西一起放在一起。可能我妈也要念故事给我爸听这样子。啊，哎呦，没有分清楚。怎么会这样？啊，为什么？话说回来，就其实漫画是很多这个像你这种校园中，像你玷污了，其实是玷污了很多想法哦。像这样子的一些漫画是玷污了很多人的小时候的一些想法。那么你这样做的时候，你的一个基本上的一个创作的意念是什么？卖身葬户，你给他说去当牛郎，休息五十两，过夜一百两，这样人家是卖身去葬户，你这一样是卖身啊，只是结局就没有那么悲惨了。还有得赚呢，所以这个对童话来讲是有好处就对了，对嘛？因为开发一点想象空间嘛，这样同样以后就是不用再改名字啊，内容也可以改啊，对不对？提供多一点想象空间。啊，有没有父母亲把你这个东西拿去的给这种他的小孩看？他小孩看了以后，人家敢不敢给他小孩看？我想应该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可是。这样的漫画其实说实话太小的小朋友看不懂啊，看不懂吗？对啊，现在小孩子很进步了，我跟你讲，其实等到能够看懂的年龄也不可能会受什么伤害了，是吗？对啊，对啊，你觉得是这样？觉得我不觉得。这个海龙王，这个海龙王孙悟空去拿那个金箍棒，结果拿到这个海龙王的这个这什么东西会变长，那就是一个想象空间，我也没有说它是什么、啊、其实我有画一些这种东西啊，是我是画一个人，然后因为火灾的时候逃生、嗯、那逃生的时候他就吊着绳索降下来、嗯、好，那所以就漫画家跟漫画家讲话才听得懂，别人一定听不懂。可是我一定你知道我是在讲那个绳索是什么。可是我有个疑问，为什么你都挑到这一类的，所以我要研究你的心情啊，研究你的心理啊，因为，因为我一直在想说你的童年是不是过得很奇怪？为什么你会把这些童话故事全部都玷污了？那你为什么都会讲这个？而且在玷污的时候，你刚才故意用黄色的这种东西，为什么会是这样呢？没有，要不然你有更好的作品，更健康的吗？没有，这些其实是因为那一次童话短路算是第一次，嗯，就是比较健康的作品、啊、比较健康，对 对，可是因为读者其他都不健康，读者画了这么多，其他都不健康。读者投书太热烈，然后编辑就要求说，可不可以就是有机会多画几篇像这样的东西？对，不过、你知不知道这个像过去啊，哈，像画了这么多的这种，你现在可以让你画24孝，而且把你的整个这种童话整个这样颠覆掉，事实上是经过很多前辈。努力哦、喔，对，我很清楚，对，像我啊，对对对，很多看你血淋淋的例子的样子，没有没有没有，因为我非常清楚，就是因为我出道的时候刚好解严嘛，嗯，就是不是的，就废除那个编审制度，嗯，那之前的话，像这样的书根本就不可能出来啊，所以你之前并没有这种。你这个东西没有经过这个教育部那种编审的、啊，对，我是后人乘凉啊，这样子。那时候你知不知道那时候的故事？那时候眼睛画掉出来都不行。对啊，还有那个打蛇要打7寸啊。嗯，为什么？没有啊，就是有人画那个民间故事啊，然后就因为那时候很多限制嘛，什么侮辱什么国家形象的什么都不能画，没有科学依据的不能画，啊，到最后能画的剩下民间故事而已。然后就画一个小朋友为了救他的朋友就把蛇打死了，他就拿一根木棍就把那个蛇头打烂了，结果送审没有过，那也不是因为太暴力血腥，然后是旁边写说打蛇应打7寸这样子，没有打7寸就不行。其实你看你写的你这么多的这个像童话短路啦、疯狂日记啊，然后这个是什么动物奇谈、动物奇谈啊、然后这个旧情绵绵啊，这么多，
然后你这一些作品里面呢，还有包括这一本哈，这什么侮辱，这是字的啊，这比较特殊一点啊，比较特殊一点。不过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作品啊？我等你，我先请你喝口茶，我们再来谈。OK OK。哦，你的作品这么多，几个拢坑不落去耶。那个。你到底喜欢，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作品？你所有的作品这里面最喜欢的作品呢？我要讲大概是最近的吧，就是《丛林赤子心》欸，你们这边没有，我们这边没有。你为什么不带来？为什么是《丛林赤子心》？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作品？因为《丛林赤子心》刚上市啊。你是来推销你的漫画，还有什么呢？还有呢？不过你对你的动物这一集动物的好像非常，你自己觉得也非常满意是吧？对，动物集还蛮喜欢的，因为我自己本身是蛮喜欢动物的。对，所以也有一种特殊的情感呢。你就为什么？没有，就是因为常看动物片啊，然后常去动物园啊，常常坐捷运线啊。捷运线是没有，要不然为什么就特别喜欢动物？你的作品里面哈，我发现一个有一个点，也就是说你后来哈有没有遇到任何的创作上的一个瓶颈？比如实在是画不下去的，我用美乐奇，像我有时候在画漫画的时候啊，会觉得自己好像不是在画漫画，是在画钞票，画一张就是有多少钱，一张多少钱。其实瓶颈倒不会，就是说觉得会想要有一个那种转变的一个动机，就是说画了一阵子，觉得说自己的漫画的一个质地应该调整什么样子，这样像童话短路的时候，它那个爆发点比较强一点，比较强，对，然后就是一般统称他们会说那样的漫画比较爆笑，是，那是因为是你第一次把这个。以前的人不敢把这种颠覆了二十四孝啦哈，也不敢把这些童话故事给它乱编了，是因为是你手第一次去弄，所以才会产生这种效果，对，是不是这样？对，可是后来就是说我自己会觉得说比较冷静一点，在处理一些幽默的东西啊，它后来的东西就是比较冷一点，可是它的质就是纯粹就是幽默比较淡一点，不像那个童话短路口味那么重。不过我发现的是，一样是漫画家的那种想法了哈，就是说会不会说点子因为绕的太多了，你绕到后来变成像这样子的漫画，只有要那种已经受过漫画训练或者受过这种幽默感很强的人，他才有办法理解。比如像这样子的漫画，这样漫画对我来讲我会觉得好笑，是因为这个企鹅嘛，那企鹅把所有小孩都放在冰箱里面是没有错，那对我们的漫画家来讲，是因为我们绕过了好几圈了，所以我们就很清楚。那可能一般的观众、一般的读者，他可能看了以后会觉得说，啊、这其实为啥我看不啊？会不会这样？有时候会有这样的问题，也会有这样的，也会有这样的问题。就说你在把事情，我们的点子在想的时候太过复杂化了，对，是这样子。因为画久了以后，你会觉得那种思考方式模式太简单的东西，你画出来，你会觉得自己就会觉得说好像不是那么精致的感觉。那一般来讲，像我们在画这些，我在画这些政治漫画的时候，如果我有一个好的点子呢，那我就会马上，我不是先祈求，不是先这个谢谢上帝哦，先把它记下来，因为通常哦，谢完上帝以后，那个点子就忘了。就忘了。你呢？有啊，我也是，我这个笔记本随身都带着，然后睡觉的时候也是放在枕头底下，因为我发现很多点子都是做梦梦到。哦、真的，对，有些很精彩的点子都是做梦梦的。有没有梦过六合彩名牌？哦，有一阵子好困扰，你随便画一个漫画，就打电话问你说，欸、你那个名牌是多少？是这样吗？有一阵子，对啊，尤其是画动物的时候，像这种，你只要画这个牛，画牛的话大概就是二嘛，哈，蛇的话是多少？八。其实任何一幅画，他们真的有心的话，一到九，就是从零到九。都可以找得出来，都可以找得出来。对，所以这些人都是我们这些玩六合彩的，有时候我常会想他们的这种解析图片的功力啊，不下任何什么达达主义啊，对对对，不下任何画画的。
那后来你自己碰到这些瓶颈以后，你是不是开始想要转型？就像我一样，我在画漫画画到一段期间以后，我决心我就开始去做雕塑，做雕塑。但是事实上，有些人会问我说：“啊，渔夫，你又电台主持，又写文章，又画漫画，然后又这个上电视，好像说我是在转型。其实我真的不是在转型，我是一直保持着黑色幽默的这种一贯性。那你其实我觉得这没有冲突。”因为本来情感就必须借由好多管道去抒发嘛。那这种创作的一个原动力，其实它在推动你的时候，它并不是控制你在哪一条路线上面说持续的做单一的那个进行。因为有时候你想到一个东西，也许它就是你目前在做这单幅漫画不能够解决，所以你要找别的出路嘛，找别的管道。所以就找上戏剧了。对。找到音乐，找到戏剧都有可能，找到文字啊，然后跑去主持都有可能、啊。真的，对、啊。那你现在最近玩什么样的戏剧？最近啊，最爱做一个音乐剧。音乐剧？音乐剧。什么样的一个音乐剧？就是啊，什么代志啦？啊，你想怎搞呀？阿明，那个他们都开三八十，也搁那种。啊，我好啦。我告诉我，我肯定给啊。要你说。要来说快要来都有烂话，哈哈哈哈哈！现在说骂我个贱改，给刚刚你敢处理看卖者无？你敢处理看卖者？啊，你给给，从这边比较快。现在说自己来哦，啊，给。你还跟我老来一点啊？这不是玻璃啦，这玻璃哪啦？你敢看啊？你两个老给起来个啊！我都立高董会才行过来。哎、欸，阿姨啊，水林莫开啦，买啦。我靠，我看你叫几万，我跟你讲，叫几，那个国家也要跟你讲，你看墨迹哦。对，我现在做的是儿童剧。比较早的时候，我自己的剧团其实就是一个比较以肢体方式去呈现的默剧团，可是也不那么正统，就是我还是用了一些就是纸板写，像默片时代会有一些文字出现这样，然后但是在戏剧进行的时候是没有任何对白的，只有音乐这样。我记得你演那个白雪公主这种，跟白雪坏公主。对对对，那里面是把白雪公主的一般的小孩子对白雪公主是非常的喜爱嘛，然后但是你也把它颠覆了，对，你们那时候是怎么一只小鸟飞过来会要手上，然后是怎么表演的那个现场，那时候是怎么弄？是一只小鸟过来，然后就很温柔的摸摸它，然后看看四下无人，我就把它串起来找小鸟，把白雪公主演成这样子。你要演给小孩子看吗？没有没有，那个其实是都是我那时候看的那个来看的观众多半都是学生，就90%以上是学生，其实跟我读者的年龄层差不多，都是学生群。然后因为像你看画童话短路的时候，它这个单幅的东西因为比较片面一点，就是你有时候想到的一个东西，你想到一些剧情，它是比较整体化的，它有一大片的东西，那你用单幅漫画你没有办法去消化它，就可以拿到剧场用这样的比较立体的方式去呈现。对，所以你的作品里面也有很多这种单幅，但事实上你也有这种四格式的漫画，那你为什么会比较看你比较偏好单格的？比较偏好单格，其实也是惯性，就是因为刚出来的时候画单幅漫画，阿姨画那么久，那就画单幅的时候就觉得处理上面比较顺手，因为思考模式已经变成说想到一个东西会把它不必要的地方都去掉，到最后剩下最简单的一个画面或是一句话这样子来呈现，所以整个思考的那个逻辑就变成说把一些复杂的东西通通三减，对，到最后剩下一个单幅。那所以后来你在弄戏剧的时候，也是保持你那种整个的，有没有包括你这种童话短路整个的精神，是不是都还在里面？也就是说，我刚刚像讲的，比如说我一直保持着一个黑色幽默的一个形态，包括主持节目的话，我们也有很多这种幽默讽刺的东西在里面。你呢？
他其实一个颠覆的精神还是在，可是就是说处理方式就比较不一样，就是说他有一个一个主题，就是有一个主线在进行，然后就是像童话短路那样片段片段一个点一个点，变成说他布在那个枝叶的地方一个点一个点一个点，但是因为他戏剧的话他还是有一个主线在走，所以思考方向又会比较不一样，要先把整个主题想先架构先想出来，然后才去想那些点，那画漫画的时候是把那些不必要的东西都删掉删掉删掉，到最后留下那个点。嗯，因为我看你现在的戏剧还有比较不一样的，这个是什么？猫捉老 鼠，这是你最近的表演是吧？对，最近在国家剧院演出的一个音乐剧。不过我看你这个上面，你看哈，这个人的脸呐、啊、脸部了哈，开始有一些彩绘的技巧进的、进入这个你的整个的戏剧里面，是不是？对，可是就是做舞台剧来讲的话，他的演员比如说因为这次也比较特殊，因为人去扮演动物的角色嘛，所以刚好在造型上面也会偏向比较，就舞台妆来讲它比较漫画一点，比较卡通一点。那么跟你这个过去的戏剧的创作有没有什么样的不同，这一次的演出？比较不同的话就是其实我去年十二月也在音乐厅，国家剧院音乐厅做了一个圣诞节的戏，也是音乐剧，那比较不同就是这两个戏都是现场有乐团在演奏的。那上一次是西乐嘛，那这次是国乐。那照样也是颠覆整个的猫捉老鼠，要颠覆什么？猫捉老鼠啊，其实就是在做儿童剧的时候比较不能够像我画童话短路那样的用那样的想象空间去做。因为是要给儿童看嘛，所以有些思考模式变成说不能够那么繁复。就是他尽量比较单纯一点，但是在单纯的地方要让他显得比较精致，让他显得看起来是比较对，趣味性要比较高一点。那你除了这些，我看漫画家大部分都是有很兴趣很广泛的、那除了漫画跟戏剧以外，你还有什么样其他的比较有趣的这种？喜欢唱歌啊，喜欢唱歌。对，那我自己在剧场我也编导，我有演过。那我自己也会写一些短文。不过我跟你跟侯文勇最近有合作一本书，叫做《乌鲁木齐大夫说》啊，这本是在到底是在说什么呢？那也不是最近，那好久了。我看这里面简直是胡扯，胡扯一堆，是不是这样？对呀、他那个有的那个问题，我都觉得很奇怪，那个回答更。就是问的人很奇怪，回答人更奇怪，对对 对，好，问的人空啊，回答的很空，不过要听你来讲这个，你真的是跟侯文勇一起合作的，对，你跟侯文勇合作的这个整个的过程呢，要请你讲之前，我要先请你留个话，你想要留给谁呢？留给你，留给我，对，别再公开范围哦，一定不可能。因为其实我们就会针对一个问题啊，那他用他的角度去回答，我用我的角度去画漫画，这样。那他这个人是不是家小白呗？他很好玩，很好玩。对，跟外表也不太像。那为什么我们请他来，他不肯来呢？真的、他说他现在新书发表会过去，他只要新书发表会才肯上节目，不像你，你也是。他可能觉得宣传期已经过了，对，那我可能比较注意第二波、第三波的那个宣传。他想他那本书不可能再版就对了，其实一直都还在再版。所以我今天呢要来这里啊，你既然跟侯文勇合作过，对不对？那我们两个合作一次，好，好不好？好，合作画一个政治漫画可以吗？可以。好，我的当然是政治漫画嘛，哈。真正冒的，所以我特别画了一个人。这个人呢，当然有很多人是，这是我们的美丽的白雪桃公主。来，你就知道他是谁了。要不然，要敬你说，马上要立正。我画她是一个白雪公主。我每次说这个人是谁啊，马上就有人
要投书，要投诉。哎，白雪老公主，姓李。你要画什么？你要画之前，你要画之前、okay. 我要先，我有话要跟这个侯文勇讲。好，啊，你画，你画之前我来讲。来，老师，我靠后修应战。如果你有话要说，很想大声乱叫，我靠后修应战，等你来报道。侯文勇先生，我是渔夫。虽然呢，我跟你素不相识，但是呢，我跟萧元忠有合作关系。那么，因为呢 ，A 跟 B 相似，所以 C 跟 B 也相似。那 A 跟 C 也应该会相似，所以呢，我在这里啊，虽然请你呢啊来上我的节目，还有呢。我想请你喝酒，可不可以？可是他是麻醉科的，你喝不过他。麻醉科主任哦、喔，我忘记了。反正你就是要来就对了啦。OK。那你这样画什么？把你的画接下去。好。啊，你画那一只是什么？啊？那只是什么？还没有完成。嗯。我跟你讲，你小心哦、喔，你不要被我害到，你变成画真字漫画的。还有讲话。嗯。哦，讲什么？世界上最美丽的女人是白雪公主。嗯，你也参力，你快，我不你中计了啊！我这个白雪公主忘了画一点颜色，你知道我以前画这个政治漫画的时候，我第一次到邮局去，我要问人家说，哎、欸，你看那个人画的政治漫画怎么样？登在报纸上嘛。嗯，那我就跟他讲，我说我看到一个人在看，我说你看那个人画的政治漫画怎么样？嗯，就他怎么说，你知道吗？跟你一样，他讲说这个人二十年前就抓去枪毙了，哇，这种真是漫画，说起来，不过现在幽默感比较大的，现在大家幽默感比较大，对，大家也比较能够接受。嗯，其实东方人一直最缺乏的就是幽默感，对，所以他们现在，不过现在慢慢的，他们知道说像漫画家在讲话啦，或在画画啦，他们就比较能够。有啊，久了久有差啦，对，要有那种度量嘛，对，还有幽默感。你选哈秀妹，你想要邀谁来？这节渔夫秀。